新北市板桥福中站路桥昨天发生电梯坠落事故，造成两人受伤。市府找来第三方单位全面检查之后，初步研判电梯钢索有不正常断裂的情形。不过，光是这个月，新北市就发生了三起电梯事故，其中呢也包括了板滨电梯坠落的事件。市长侯友宜则是承诺将会进行调查，就责也会在两个月之内全面清查新北市电梯。机械技师进入电梯井中仔细检查，新北市板桥府中站路桥电梯发生坠落事故的隔天，市府赶紧找来第三方单位鉴定。车厢架变形，安全护栏原本就是不符规定，比较低也变形哈。刹车拉杆已经动作，可是刹车拉杆是劳区的哈。现在它因为它换才几个月，不应该有这个现象。钢索的材质什么那些的，是不是符合规定？我们要查一下。初步研判电梯钢索有不正常断裂情形，详细原因还有待厘清。而其实这座民国99年启用的电梯，10月17号才刚检修，并经过中华民国电梯升降协会确认，却突然发生意外，引起议员质疑。现在这个维修单位跟复检单位其实是双双失灵，你有要撤换这两家厂商吗？我们先请第三方公证单位把原因找出来。而且10月初英格一处工地才有电梯从5楼坠落，造成两名工人受伤。上周板桥殡仪馆冷藏室货梯也发生坠落意外，有3人受伤。这个月以来，新北市已经有3起电梯事故，累计共有7人受伤。成立专案小组，针对电梯事故肇事的原因，我要求一个月内要完成鉴定报告。我也同时下令，在两个月内，针对公共领域的电梯前面安检跟复检，来确保民众使用电梯安全无疑。市长侯友宜承诺两个月内全面清查新北市电梯，并进行就责，不让民众搭个电梯还得胆战心惊。记者张国良新北报道。